昨天晚上做了个梦，我走进撒哈拉沙漠，空无一人站在太阳下，摄氏66.6度，快要分化我的眼珠，突然一场大雨降下来，汗水将那雨水冲走，结束40天的折磨，荒漠一转变成了绿洲、yeah、彩虹下有一棵大树，大树上有一颗苹果，咬下一口我就全明白，我只希望能够再一次回到那个美丽世界里，找自己，找自己。哗啦啦的天在下雨，哗啦啦的云在哭泣，哗啦啦的滴入我的心，不用说我只会妄想，不用说我只会妄想，哗啦啦的让我去淋雨，我只希望能够再一次回到那美丽世界里，找自己，哒啦啦哒哒哒哒啦啦，哒啦哒哒哒哒啦啦，我。谢谢。这个已经不是今天最好的声音了，这是我这个月听到最好的声音了，而且是我在两岸工作听到最好的声音，真的谢谢。因为要唱陶喆的歌，而且不能有陶喆的影子，甚至要跟他并驾齐驱，不太容易耶，但你办到了耶。唯一一个要提醒的是旁边的180，你不要再从那里拿出纸花。